朋友们，在咱们川剧里面有一个绝活儿，你们知道吗？变脸是吧？你看都知道。接下来我们就要请出的是咱们四川刚才给大家表演滚灯的两位四川乃至在国内非常知名的表演艺术家赵文学老师和白丽老师。至于他们俩获了很多奖项就不罗列了。通过他们的演出，感受他们的艺术水准，好吗？好。接下来请欣赏《变脸》。在天父子归哟。我们四川有一种绝活，既深秋好看，活脱脱一副面孔，热辣辣一丝真惨，那就是舞台上的川剧。川剧中的变新鲜，脑壳一转，面孔说变就变，眼睛一眨，不过顺其成见，名扬四海，赞叹川剧变脸，绝妙精彩，更替他成为四川。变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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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变脸。这不难，30岁你远看近看，前看后看，左看慢看，左看右看，上看下看，环看四看，硬是好耍又新鲜。日月变幻，那叫人机火箭，白烂精致变化多端，反复锤炼，技巧不断发展，更胜救援，老辈子带。